我们家，我耽误大家5秒钟时间跟大家讲的事情。前2天呢，我的小孩他们有点感冒、咳嗽、流鼻水，然后我们去看医生，然后医生就跟我讲，爸爸，家里面冷气哦，现在不用开空调，不用开那么冷。我说医生，我在家里睡觉的时候都穿高领睡觉。我老婆很怕热，所以她冷气开很冷，你知道吗？我们家里3个人，其他3个人全部都这样，然后我老婆一个人在那里穿着一个无袖的衣服在那好热好热好热。然后睡觉我说我也没办法，我老婆要穿。